心有一点灵性，恢复咱即马即个神，这是咱闹清净，恢复咱的本能，这是咱的原体原形。无啊，伊啊，我真稳定，恢复着当下这个心，出咱原来这个本性，是咱抓定个人的心嘛，专灵，导咱回报一点滴，走向升天这条心，无娘爱咱的顺。是咱恢复正觉界，阿婆阿来讲灵会知，拢是主宰的天性。我才有金宝啊降落来的本性，是宝娘啊的灵气，爱我行通灵啊，一世人。是咱要回到真稳定。这个灵气，母娘啊，伊爱行我，顺伊的心，安尼行，安尼通。这是咱的本源路径。今日是要约化，咱现主是倒转来，这就是咱咧讲的通灵。不应该爱咱用着清净这个天。打通咱这条清甲源头，即阵咱的本性，这是咱回庙一条会清澈啊！这个脑神，我才有这尼啊稳定的心，天元顺家无让伊，爱咱转来回清净。拢是元天的本性，咱才有遮尔啊顺的天灵。真理是灵法界，显露实证的在。这是咱顺家的灵气，是咱行上天神。阿婆啊，遮尔稳的心。这点灵魂的灵性，咱来行的清净，是咱对着无形这条灵气，咱再来行向先天的心性，拢是显露咱的灵性。爱我行的，清我这个心，无形啊，伊的灵性。只有开咱即马即个脑，轻搁轻了尔，还搁会自在。这是在世间呐，咱当下你会出名，是咱证书搁再证书，读搁再读，背搁再背，你即马会当运用自在。这就是咱抓定现主时的灵性，你真甲母娘这个源头。到位，是咱清净这点理。阿婆阿来讲通灵，遮尔啊顺意，恢复则是天性，落架则是本性，真理的灵魂。阿婆阿来讲会顺，我才有遮尔啊清楚的听。拢是元天这点灵性，心明啊，来讲着稳定。上天这个法，我以这点灵气，用着音团音法，就是要照母娘的指示。母娘有诶讲，宿命、天命、意志。这是代表一个意，最主要是咱的心，甲咱天心着母娘的心，会当甲做伙。
是咱亲像这条灵性，世间要知影无形啊，伊的通灵正神，是咱要归元这个灵气，是咱顺家这条心，显露是灵发性，爱咱转的通灵。我有一点清净的天，咱再来讲顺家，咱的心。在咱世上有讲土地公、土地婆，迄是干那德行较好呢，尔。伊这粒果啊，还未成熟，所以讲果若成，你会当奉作是正神。神啊，伊会当配天地，工作啊，伊还佫努力。所以讲用安尼来讲，咱就知影讲正神甲鬼神这个格，显露是灵天命，甲咱转的啊。会清灵，是我以这点灵气顺咱这条神呐、啊。鬼神就是咱即马这个灵甲心，啊无真清楚，啊无真洁白。这个灵呐、啊，啊佫有咱连主持的杂色。今仔正神是完完全全呐、啊，清一色啊。所以讲，我要一直强调。就讲咱人拜神，阿摩你做神，爱当用着神这个法，对神的光来照耀咱每一个角落，每一个人，而这个身躯，甲咱所有的凡间，会当照着这个光的滋润来养生，哦，来养心。啊，这才是咱要做的啊！今仔咱爱是家己了解，这才是正理的天性。因为我要讲的是无形的原来，在世间我接到这个信息，我甲放就是解说出来。有的是利用灵的，这个看无这个语言的能量。但是伊解说袂清净、袂清气、袂清楚，这就是心啊袂清。你字啊无够，干那思维尔，无法度讲正思维，想甲真正。我这个心要行这条路，永远自在。是咱一条会当稳定。今仔我顺着我家己的心性。要走向先天这个品格，是顺着一点灵气，咱来向的是先天神。我咧讲的拢是照着母娘，伊有我相应的磁场。今仔我才有这个大本的资料，有诶讲叫做宝经，慢慢切入来，甲惊会入来。咱的正中央神，你就会当出窍，会当有这个光，予咱来使用。这就是咱人世间的力，有诶讲叫做道力、心力，启动咱大自然这个本性的性质。是咱要清楚，这世人我都要清楚了解，搁再了解，通灵是生做啥？唔是恶白通恶白想的啦，有的是平常时所学的喎，啊你通喎，嘛照安尼背安尼讲有无？我就定讲品质的问题、境界的问题、用功的问题、先天呐、啊，你做唔出来这个妙法，是要行正统的灵气。今仔咱只是对天地，对着咱的灵命，对咱这做啊，安尼来行，安尼来讲，即个果在成啦，无私心就对啦，因为这是大道，这是天道，天道是无私的，
无偏的，无自利的。今日自利就是讲，甲这个道法，你会当更加深去研究出来。你会当讲甲凡世间拢相共，这个意义，这个意思，咱爱是这个，先自利，咱的道法若有够，道理若充足，啊，再来讲互听，来助别人，觉他，这就是咱单纯一点灵气。不管你是修倒一个教门的，今日五教拢是咧教育咱每一个人的心头，你一定要去行德、做果，不是干那行善、做德尔尔。有的是行善，要来做业，慢慢一层一层啊，你甲剥落开，你才知影讲，咱内底这个本心，上创伊的法性，只有惊咱现住时的心稳，不应该就是你的心不移。咱世间人讲，用人不疑，哦。安尼，咱则是真正对母娘啊，伊安尼做，是咱行回这点灵气。世间人讲，疑人不用，母娘若怀疑我，伊就袂用我这个身躯，用我这个声音来传着老母伊的内容、伊的内情、伊的内景、伊的内意，就是真心。是咱来走向家己的本性，要讲就是咱现主持这个兴趣，就是个性，有诶讲做脾气，导咱请教原来这个灵气，这本经只有大道掀开着咱现主持的运用、使用、善用。来现主持的应用，我要用当下这点灵气，用在咱这个心，顺着金宝娘娘伊的交代，我只有这种作用尔尔，无其他。这就是咱转灵的天意，在世间咱咧做福气。是顺着通灵这条灵性，是咱恢复正理的天性，拢是顺着母娘啊这点性，咱爱行通咱家己的心，对伫咱这条上界稳定的天，咱再来讲顺甲金母这条灵魂，母娘。伊是金身，伊是法身，伊是真正金光闪闪的，甚至于月光、河光，遮尔啊大拍，遮尔啊闪耀，也当照耀咱整个，不管是天还是地，还是每一个角落，还是好歹人，这才是咱讲的风光无数。但母娘伊未出宫啊，伊嘛无爱有啥物地位啊，嘛无爱有啥物名利啊，只是皇宫利益。今日我照母娘的脚步，照母娘的指令，就是伊甲我讲的话，甲我牵加，这个教材，这个意思，我已经读清楚。这才是咱一条会当稳的，稳的就怎固定，或者稳固。牢固，我今仔日就是要搁沉落，我现主持这个性，就是落落来四生六道，甚至于做无好，搁落搁较落，下下地狱，是咱用安尼阳的甲阴，即嘛附伫我这个身躯，我要讲到这个灵，伊这个关节关卡。我若讲到较好诶，
无应该保留这个，我一定背起头壳。这个逻辑伫遮，我若讲着较无好诶、较低音诶，我着降落来，肚脐遮，甚至于脚尾遮。啊，这就是我小周天咧练习。我知影讲，即种气味啦，即种气氛啦，气咧转诶，咱练主是要用较高诶，就是咱诶达通达高。用到我规身躯，我就了解大周天，因为咱世间这个人叫做小周天。咱来勤练，明白到你即马这个人多，甲咱即马讲这个会阴，甲咱的年元，伊这个循环的往复，周而搁复始，是我要行回我现主时的灵气。向着我即马即个脑神会当做主啊！即找着咱家己，咱即条灵魂伫咱凡世间，你要修会顺，就是吉利、吉祥、吉果，拢是定咱即条灵气要向伫咱家己即个心啊，这个自在，自在就是自然，道本自然。所以讲，老子已经甲咱讲，甲咱现主是，大家拢是公平的心嘛，安就是自然，都袂计较，袂烧钱，袂烧过，袂战争，这就是咱通灵一点灵性，要教凡世间，咱这同修者，是上冲一点灵气。我用的是先天的法力，我走在世间咧行，正法通常的心，拢是安住伫咱个人这个心心口。今日咧，逐天来伫咱现主席身躯，你咧讲的话，你这个心的来意。这才能通到咱现主时的证明，拢是顺界天性。金宝啊，伊落甲遮尔啊清净，是我的元天灵气，是搁造定我这世人的心理。青天有路，顺灵性，开元转咱遮尔啊清。这是咱儒家的灵气。今仔我讲的，是咱黄河老母，伊所我讲的信息，因为黄河是伫湖北湖南的正中，所以讲我是用这个黄来代表我的中心点。过去咱所有的皇帝。拢嘛是住伫个河南河北，啊是河北较济，伊徛中啊再来地理四方，东城有无？讲东阳啊，哦东夷啦，西阳有无？北狄、南蛮，所以讲中原皇帝是徛伫遐，所以大家爱中央中土就是这个意思，唔是讲你伫中部来起庙，你修持就比较较会进步，较理想。如果啊，咱人若行无偏去啊，你伫每一个方向、每一个位置、每一秒、每一日，毋免看时，嘛毋免看日，嘛毋免看月，修持就是点点真啊，分秒你拢爱做到够啊，爱想到真正会通，会对着大自然无形有形的交代啊，安尼则是圆满。所以讲，迄是无修持的，再看年、看日、看方向、看时辰，是咱我著定咧讲啊，有诶讲降几天了无，啊，著爱搁大家来遐静修无，咱逐工爱练啊，静修是偶尔啊，
大家做会开会，啊是大家伫遐，敢若像咧练功做功课咧。功课本来就分量，就是伫咱的心的啊。你若闲，困袂去的时阵，你就爱背啊，爱对上苍有无来问好啊。是咱行的这点灵气，是咱顺着通灵这点神啊。你若用会入的，你就袂懊恼。你这脑就袂生烦恼啦、烦恼啦、干扰忧愁啦，迄是阻碍。阻碍你这条灵就过袂过啊。世间讲用车来讲，咱就是讲若搭车，啊，就你这时间就耽误着啊。咱即嘛是黄金时阵啊，修持你若伫四十外、甲七十岁，这是黄金时阵啊。四十岁以前，就是咧体会咱人世间，手托破海离时啊，才知影白描温啊，迄是一种体会的阶段啦、时段啦，是咱顺家这点灵性，是咱来讲着顺母啊，这条元神，显露是青天地。打通顺家无牛气啊！咱拢是用气咧转接着咱这个心灵。我今仔日爱的是清楚的，是正直的，这只有讲天然的尔尔。是我要行，现主时天生乎我的，我会当照着这个天的意。就是自然，就是、天生的、成的，所以讲，咱只有讲造化生成，安尼来讲的，咱家己这条灵性，无其他啦。只有讲，咱原来这个本质，咱原来这个真意，互我照安尼来讲的，我只有该解说出来，因为咱连主学灵语。讲袂出着咱即马平常时咧讲的即个话，遮尔啊流利，遮尔啊顺。所以讲，我爱照着即个电波，照着即个气力，安尼甲形容出来，互咱听，互咱伫遮思考，互咱伫遮反省，啊，你才会当反弹。现主是你的情路，即拢是考虑，搁再考虑。这就是我想的这条灵性，在我在世间，我就要甲学好成功啊！咱世间爱成绩啊，是我要行的，牵我家己的心，行向我现主是这个气的流通，但是拢是原来这个灵泉溢出来的甘露。这就是咱讲通灵这点气。我穿甲我现主是我家己的条件，所以讲道，伊是深藏，搁再深藏的。啊，我只有逐天安尼来学，安尼来捡功夫了呢。是咱要行上天意，今日要做的是天书，要讲讲天公做我的工课。原来，迄、那个咱咧讲讲玉皇大天尊啦，啊，就只有讲咱咧讲个讲世间人若讲有诶话，就夜香宝诶迄个啦，盘古老祖，是咱恢复清净诶天。我爱行诶，则是顺咱道家即条灵性，本无样啊，本无法无相啊。所以我拢照着无来自咱现主时的清心，伊才会当造化来养育我这条灵，或者化育。这就是我通灵这点灵性，世间我一定甲进入到咱现主时这条直径，径就是坐路，
一通啊，咱烧香同款啊，香烟滚滚滚滚有无？迄、那个香味啊，直送客人现主持的虚空。这魂道，这神啊，伊才会当接到信息，收到你的报告，今日要做什么大事业，什么工课？这就是咱对天啊，天公，咱有一个交代，佮对地表感恩，对咱这做啊，照着咱的鼓励，照着现主持咱的规，咱的清规，就虔诚的心来做呢。安尼才有法配合到咱所有的人的满意，是伊一点灵气，道理啊是伫天地，啊嘛是咱祖师爷所说的一种戒，咱的律一条一条，咱的条啊律。所以母娘咧讲，伊若一句，我都爱阁解说母娘伊的深意。即才会当配合着人神合一，母子相共，是元天的本性。因为我要甲读破这个文字，今仔我才有来自元天咱的本性质，予我在世间所有学会起来，是元灵一点理，是咱共用啊元天。咱的本性，这是咱顺着这点灵气，要转着虚空，咱这条元神出现，是咱以无形这条灵性、大能量这条本性，是咱对着清净这条灵界，我要行的是正法。合心，世间讲做合心，安尼才有力，安尼才有团结的心。这是一股力量啊！伫我这个身躯，我会当发射真温暖、真温和这种热情。这才是通灵啊！咱的天意啊！做人你若做祖先呢，你要热心啊！我足欢喜去做的，会当讲。人老人怨啦，四个回事啦，四个回事就是早晚我拢无休困，还有工课，搁一直做，因为这个咱要把握时阵嘛，我无爱互伊懈怠嘛，无爱互咱死嘛，无爱互生出着咱现主是无作用迄种功能嘛，会失去机会啊。是咱一条清澈的天理，阿母也是怎要医咱这个病？只有咱人是禽兽类，咱是智慧的灵长者，所以讲咱地表经伊用着禽兽来代表，禽兽讲乌啊，兽兽讲羊啊，因为报恩。所以咱人爱感恩报恩，这世人你才袂枉费着地母请人，父母生人，是咱即马爱有真正的正气神，对天，咱若讲话做正神天神，是神的脑子，是神的主宰，开咱的智慧，打开咱的天灵挂，是元灵。这个天界是咱行法中时，拢是显露咱的本性，来讲着顺家咱的天性，真理恢复是灵性，爱咱转来现清，顺着这么稳的灵界，咱再来讲通灵，净出着咱的心意，是咱原来。一条灵性，是咱行的通灵，这么啊清净，无形这个天理，咱只有来行通灵的心意，拢是主宰
这点灵性，拢是拍开咱罗解心，真理顺来是天意，爱咱行是顺天，咱是对天如来，所以咱这条灵要搁倒转来，如来如清，归咱的原体，咱才是真正这世人或做世修。是咱要行的通灵，这条灵性最神呐、啊，这个本领，真理则是天元性，爱咱基母啊，则是上天顶，天的顶冠，咱叫做无极的极天，这就是咱无上，咱的法界，咱拢是对这精出来。因为这个动力借助，你才有原来在叮当那点金，那个光亮中那个头，是咱一条清楚的天界。这世人咱只有行正法顺灵啊，真理显露是灵性，爱咱转来是天灵，是咱行过的这条灵性。是这世人，咱要向着咱的天，就是咱公道的、公正的心，咱叫做天公，伊来做主。这就是咱传来现主时的灵性，咱只有讲通天的清净，天顶咱所有的，咱只做甲分做，东胜神州，西牛迄州。北极罗州，甲咱即下讲南瞻部洲，这就是咱现主是天公伯，伊行正中咧调理这个四方，这就是咱咧讲的天元本性，顺甲咱的天神，是咱即下用着即下这个逻辑有诶，甲出入来咱现主是空空，安尼即粒神主啊，再当。真正的决定，我爱是源头，无让我这粒元神啊关得掉，安尼才会当出定啊。咱过去所有你捌的，你生出来，现主持即卖咧讲的人沟通的话，或者电波，是元天的灵性，是世间咱要搁行的深一层。关一一个阶层，神伊是有计嘛，所以讲咱有36天嘛，是咱用安尼来讲，咱才会当行。咱天是用九重天，所以讲九重天就是咱即卖咧讲无极天、大如天，这就是咱转的天元的灵性，咱来到清净。即个无形界做先天神，咱先天本来就有即个完整。这是咱出原体，要讲予世间人知影，本来天不言，地不语，伊所有的发号，伊所有要予咱知影即个意思在看，因为道理用话、用笔、用讲的不止。你讲袂完全啦，所以讲有诶，你若讲看册，你若无照册安尼来做有无？不如你着卖有册。种道理是伫咱心内底一本，咱叫做咱诶自性。外口只是咧甲咱印尔尔，外口讲较好诶，你做咧老师，道理伊互咱知，但是道理是伊诶。咱是要学伊尔尔，李最叻伊要学什么人？学释迦佛祖，学咱现主是二仙祖啊，因为是拜二仙祖啊。爱是安尼讲解释佛经，阿嘛效法着孔子至圣，这则是咱讲的天元灵性，要来讲着顺界天灵，咱儒家讲叫做至圣。咱道祖也做太上，
或做太圣，咱佛祖或做大圣，这拢是了解天地理、阴阳两气啊，你会当旋转，会当照安尼定这个心嘛，照着咱的虚空的力量，安尼来现开啊，你这个心的力光，了解到宇宙伊一切的存在意义啦。这就是咱要效法的。我真正这世人，我都要甲切入来。我这个心嘛，本来杂杂，慢慢我甲抛开，伊才会当空搁阔搁远搁久。是咱要讲的天长地久，永永远远啊！咱搭口遐一个凌云寺，凌云寺顶下一班桥，叫做天长。桥，介地面就是讲，位这边溪，甲这边溪来甲这个洞口的庙前，这叫做地久桥。当阮十几岁，阮咧七岁啊时阵，文斌去，迄时阵呐，爱搁搬山过岭，本来无路啊。社会进步嘛，啊，这就是爱探讨啊。所以讲，咱人。有原来规丛好个，无错个咧顺坡，了后一直大丛有无？啊，就一直甲厝来用啊。这就是咱姊妹要讲个，咱有用过啊。咱后我要甲补甲原来规丛好好，迄、那个原木，迄、那个原神。世间拢是借伊啦，啊，你无借着现主是这个有诶有无？你无了解。有的伊的变化，啊，今仔日咱要讲较无的变化，呵，所以讲这是深搁深，无形的一定爱先天的力量，先天的力量超过咱有形所摄的力量，利用咱这个人所摄的核子弹都厉害，但是天若无咧用，伊就会当讲来甲你切掉。你射出来，伊就甲你没收掉。干脆投诉，你不管你外高投啦，啊，你就要投吼，迄个讲球讲袂着，但是补手还补会着。所以讲，是用安尼来讲，你才知影讲世间，咱只嘛咧讲这个心的震动，伊的作用大甲细，是咱真正要学好好，这世人咱才会当清凉。咱这个心清凉了，怎？你心无害病啊！这就是咱转入清净的天理，搁再显明瞬间正明啊！无形安住天元神，转咱归落无量意，顺到咱这条清净的本性，归咱老母这条元神复原。好啊！I know.
哎耶嘞耶哦，哎耶嘿哆，哎那哦，哎耶嘞耶哦，哎耶嘞啊哦耶，哎那哦耶，哎那哦哦啊啊耶耶嘞哦，啊啊啊啊哦，哎耶嘞耶哦，哎耶嘞耶嘿，哎耶嘞耶嘿，哎那哦，哎耶嘞哆。哎呀啦哦，哎耶嘞耶哦，哎耶嘞哦，哎耶嘞耶哦，啊啊啊哦啊耶，哎呀哦，哎耶嘞耶啊哦耶啊哦啊耶哦啊耶，啊啊哦啊耶哦啊呀啦哦啊耶。哎呀啦哦，哎耶嘞耶哦，哦哎耶哆，哦哎耶嘞耶哦，哎耶嘞耶哦，哎耶嘞哦，哎耶嘞，哦耶嘞耶哦，哎耶嘞哦，哎，哎呀哦，哎耶嘞耶哦，哎耶嘞呀哦，哎耶哆。哦耶哦哦耶耶哎那咿耶嘞嘞哦耶哎那哦哦耶啊啊哦啊咿耶嘞嘞哎那哦啊咿耶嘞嘞哦啊咿耶嘞嘞哦啊咿耶嘞哦哦耶嘞嘞哦啊咿耶嘞嘞哦啊耶哦耶哎那哦啊咿耶嘞嘞哦。哎耶嘞，嘿嘿啊，哦耶，嘿啊，哎那哦啊嘿，哦耶哦耶，哎那哦啊耶嘞，嘿嘿。